气象署发布今年西北太平洋上第18号台风中度台风画家上的海上台风警报。画家沙持续逼近巴士海峡，第一报海警范围包含东南部海面、兰屿、绿岛。气象署也说，很可能一天内接力发布海警和陆警。如果台风强度和它移动方向速度如气象署所预估的话，我们可能在今天傍晚到晚间发布陆上台风警报。画家沙持续长大长胖，已经来到鹅銮鼻东南东方770公里，持续朝西北西转西移动。近中心最大风速达每秒48公尺，预估将达到每秒55公尺。七级风暴风半径280公里，会再增加到300公里，增强速度还在变快。它的强度在今天会增强为强烈台风，也预估在今天接近星期一、星期二2天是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候。暴风圈范围大，也可能涵盖到南部地区，是否影响到停班停课？暴风圈轻型几率最高的恒春已经增加到90%，兰屿第二83%，至于高雄市64%，屏东县56%，台南市和台东县降到42%和40%。星期一和星期二2天台风影响最明显的时候，提醒大家，整个东半部地区，还有基隆北海岸，甚至屏东地区。还有各地山区渐渐会出现局部性的大雨或是豪雨，尤其花东地区及宜兰高屏山区可能达到豪雨等级以上降雨，但周日下午到晚间开始，北东就会有外围环流的零星降雨，越晚雨越大。TVB 新闻连至中嘉南曹兆然新角组台北采访报道。距离上次西北太平洋上面有2个强台，已经是2015年的闪电跟天鹅，而这次的画家沙跟浣熊很可能形成一样的状况，预计在周一跟周二达到风雨的巅峰。这2个台风很有可能同时会成为今年到目前为止西北太平洋地区的这个风网的这个情况。台风中心附近最强的这个风雨的部分并没有进来，但是因为它的刚刚提到强度还蛮强的，而且范围也非常的大。环流范围广，在通过南方海面时有较长时间的大量降雨。气象署预估周日到周二总雨量，花莲、台东最多平地400到600毫米，山区500到800毫米；宜兰、高屏、恒春半岛平地最高400毫米，山区达到600毫米；桃园至台南山区200到300毫米，而北基平地跟山区最多达300毫米。尤其是台东的某些山区的话，很有可能会来到800毫米或以上的这个降雨量，是不是会累积到破1000的程度，可以再观察。气象署也已经发布了陆上强风特报，黄色灯号区域包含西半部新北市到台南市沿海、花莲县、澎湖县、金门县、连江县均风6级，阵风8级；橙色灯号均风9级、11级阵风的有屏东和台东县。从22号到24号。台湾地区呢，就附近就会有浪高达3公尺以上这样子的预报。那西部的海域要特别注意，我们的预报是超过10公尺以上。风强宇宙浪也高，回顾2013年天兔强台，累积雨量3天集中在东半部，花莲天祥、台东向阳和屏东大汉山都破700毫米，兰屿强阵风达17级，提醒风雨来临前最后一段时间加紧防台。TVB 新闻连至曹兆然台北采访报道。一阵轰隆巨大声响，就看到大量的土石不断从山顶滑落，扬起大量烟尘。还在火，还在火，还在火。惊险场景就位在屏东狮子乡的北里龙山北棱东面，因为连日大雨造成大规模崩塌。好几年都没有在那个，好几年都这个样子啊。对，都没有塌啊。就是这几天呢有他，我们这边有在工作，他们都有去拍，距离还远呢哈，还很远呢，还不会有影响啊。实际走一趟狮子乡的丹路部落，从住家远眺就能清楚看到北里龙山崩塌的状况，一整片光秃秃的。不过崩塌地点距离丹路部落还有很大一段距离，村民要担心的恐怕不是山崩，而是长达1个礼拜的间歇性降雨。这几天都是间歇性的啦，这几天可是一下都下很大，好几天，已经有1个礼拜多了。山区大小雨下个不停。根据恒春气象站资料显示，今年7月恒春累积雨量就达到1319毫米，7月31天就有21天都在下雨，跟近30年7月的平均雨量404毫米相比，今年雨量高出3倍以上，堪称是百年暴雨。台
台风还没来就暴雨不断，现在画家沙又来凑一咖，周一还可能以强台直直侵台，势必会再带一波强劲风雨，村民可得把握最后好天气，加快脚步防台。TVBS 新闻叶凤达屏东报道。小琉球出现巨大水龙卷，游客在岸边全看傻眼，仿佛巨大柱子般伫立在海面上，也掀起巨大水花。在哪呀呢？会不会进来？吓死人！被照一个。不止近看相当惊人，从市区往海边看也很夸张，水龙卷大到让人惊呼连连，还以为是电影场景一样。游客们纷纷拿起手机抢拍。屏东小琉球20号傍晚，不止下起滂沱大雨，水龙卷的出现也让当地的居民们又惊又喜。而成因是，主要原因是太阳热力加热作用产生的午后热对流。那午后热对流在对流云中，它有产生的积雨云，积雨云的话产生有很明显的上升运动，拉伸成一个垂直涡旋。画家沙台风来临前，离岛的小琉球出现气象奇景，东流线也宣布23号以及24号2天船班全面停驶。预计随着台风脚步逼近，22号开始东南部感受到风雨，绿岛游客赶在周日21号搭船。那有因为担心台风提早吗？会，所以我们就提早回来。担心说这个台风所以提早。算是。就怕台风靠近，风强雨骤，离岛船班也出现异动。台东往返绿岛从21号中午到23号，以及台东后壁湖往返兰屿从22号到23号已经确定全面停航。不过一早也有船长忙着用绳子固定竹筏，甚至干脆出动吊车调离港口。不止游客，就连船长们都在跟时间赛跑，预计把9艘竹筏全数调离，降低损失。TVBS 新闻国和纯如品浩，屏东台东综合报道。回到新闻现场，台北开始下雨了，天气变得不理想，那么就要请教专业气象主播慧仙了。这个强台画家沙接下来会如何影响我们的天气？慧仙。好，谢谢浩婷。没错，我们要提醒观众朋友们，早上的时候您可能都还无感，但是这个台风它不是不来，而是还没有到。而且我们看到，在目前北部地区，包含在大台北，还有在新北以及宜兰，已经下起了局部的雨势。而这雨呢，到了越晚的时候，还会再下得更大。所以提醒您，外出记得都要带伞。我们现在来看到这颗画家沙台风，它现在呢很大一颗，而且你看到它的台风眼其实已经清晰可见，再加上说它的结构上其实非常的扎实，而且环流很宽广，而且呢整个也都是非常对称的关系。所以我们看到在今天上午的11点半的时候，它已经是变成是强烈台风。那么预估上的路径，我们也进一步来看到，其实它的路径呢现在已经非常的稳定了，就是沿着太平洋高压来走，而且呢您会看到它的速度相比之前我们预报的时候还要再更快一些。原因也是因为从今天下半天开始高压逐渐的增强，所以让它的速度更加的快。我们进一步来看到，目前速度就是每小时14转21公里，而风速呢来到每秒53公尺，也就是16级风。那么代表的是说，现在它就占据是今年的风王，强过了这浣熊台风还有剑鱼台风。再来，它的暴风半径已经来到7级风300公里了，相比之前280公里也在更加的广大。所以我们才会说，无论它到底是否会登陆到台湾，其实这几率是非常低的。但是它外围环流非常宽广的关系，所以暴风圈还是会扫过台湾。接下来我们进一步来看到它整体的路径上的预估。今天早上8点半的时候已经发布了海警，那么路径呢最快就在今天的傍晚到入夜的时间，也就是说有可能这路径可能在下午的5点半这一报就会来发布。那么哪些地方就要多加的注意？我们来看到现在的时程表。那么要注意的是当它慢慢的通过到恒春半岛以南的海域之后呢，接下来它的这个暴风圈会先碰触到的就是在恒春半岛，那么路径范围可能就会从屏东还有台东开始来笼罩，接下来可能再扩大到高雄，所以提醒您整个南部地区都要多加的注意。至于在北部地区的话，这一次可能笼罩的范围几率是比较低的，但还是有些强风以及豪雨也要来看到。那么预估这样的路径上来说，在周一的午后，暴风圈就会逐渐的出入。我们刚刚提到了从恒春半岛开始，因此路径呢，屏东跟台东要留意。那么再来周二的凌晨的时候，暴风圈笼罩的时间就会是在最多的时间。那么照这样的路径上来说，整个南部地区、整个台东地区就是首当其冲，所以到时候
狂风暴雨就要来看到。那么我们先从今天整体的降雨范围来看到，那么从早上的时候，其实各地都是多云到晴，有些人还觉得说好像很无感。不过我们刚刚看到午后呢，已经开始下雨了。要提醒您的是，在台风逐渐逼近的过程当中，从午后开始，环境上吹的是一个东北风，因此包含我们看到在基隆的山区，还有在整个宜兰，另外呢整个东半侧都会有局部性的阵雨出现。那么时间越晚之后，在午后中南部地区还有嘉义南地区的山区，也不排除会有大雨出现。再来到了晚上开始，你会看到整个降雨范围慢慢的都在扩大当中，尤其是迎风面，也就是说在宜兰的山区，在大台北以及在基隆北海岸，在东半部降雨会更加的明显。再来，我们看到在礼拜一到礼拜二的时候，就是它最接近我们的时间点了。从礼拜一开始，整个环境上来说会变得更加的不稳定，东半侧的降雨也会更加增加。所以你看到整个范围从东半部地区、整个宜兰，还有在整个基隆北海岸的范围，都会变成局部性的大雨会出现之外，到了晚间开始，到礼拜二的清晨，这雨还会再下得更大。而且这时间点呢，也是它最靠近我们的时间。所以我们看到在礼拜一晚间到礼拜二这段时间，包含降雨范围最大的地方就是在屏东的山区，另外在整个东半侧，另外还有恒春半岛都会有局部性豪雨以上的等级，还有再来就是在宜兰的山区，另外呢高雄。还有在整个基隆北海岸，另外大台北地区也都要多加的注意，各地山区可能都有局部性大雨出现。至于说在中北部地区，雨势相对比较趋缓，原因是因为呢，在整个环境上来说，它是受到中央山脉的阻挡，所以你会看到中北侧这个地方，其实雨势稍微的就是一阵一阵的会来，但不代表没有雨，所以提醒您还是要多加注意。什么时候整体的降雨才会逐渐的趋缓，就得等到礼拜三的白天之后，慢慢的雨势才会减少。但是东南侧地方还是留意会有大雨发生。今天还要提醒您，各地的温度非常的热，走在外头您可能就会有感了，32到35度之外，背风沉降的关系，所以包含了我们看到在大台北地区，在整个中北部还是有36到37度高温的几率。另外，从今天晚间开始，整个沿海地区东南侧还有基隆北海岸、恒春半岛开始就会有一些强风以及长浪出现，提醒您海边活动尽量不要去喽。时间交还给浩庭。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